林医师，对，是。我爸爸有糖尿病，他上个月刚打完新冠疫苗，可以再打流感疫苗吗？一般来说，我们提倡左流右新，一次是打2种疫苗是没有问题的哦。尤其是糖尿病的话，算是高风险的慢性病，如果没有打的话，会有致命的危险哦。对哪些人是致命威胁呢？一般来说 ，BMI 大于30，还有一些65岁的长者啊，还有一些高风险慢性病的话，都是要很注意的，包括糖尿病啊、癌症啊、心肝肾肺的疾病都算，所以都要很注意哦。那我爸爸糖尿病已经控制得很好，是不是可以不用再打了？即使糖尿病控制得很好，他的免疫力跟一般正常人来比还是比较低下的，所以还是得施打哦。那除了我爸要打，我是不是也应该要打呢？爸爸打的话，除了他本身有防御力之外，我们身边的人如果也都打的话，就可以帮爸爸组成一个坚强的屏障，来保护爸爸，达到所谓的群体免疫的功效哦。